欢迎来到明星新闻中国渠道，点击订阅频道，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赵丽颖酱园弄遭遇滑铁卢，陈可辛不满演技很减戏份，陈可辛亲自盖章赵丽颖演技露馅，酱园弄戏份蒸发，范伟雷佳音紧急填坑，酱园弄点映口碑崩盘，赵丽颖成最大靶子。导演陈可辛依据拍2-3条不过就改剧本，被全网火速解码成赵丽颖演技翻车的潜台词。更劲爆的是，粉丝自曝砸钱买到的剧组通告单显示，赵丽颖原定戏份神秘消失，范伟雷佳音连夜加戏补窟窿。网友毒舌补刀，资本硬塞的花瓶，连名导都懒得调教了。双引号，赵丽颖演的民国文豪西林，原型是和张爱玲齐名的苏青，本该是书卷气裹着锋芒的知识分子，却被观众吐槽法庭喊口号向小学生晨读。依据女性不该被束缚的台词，慢到能数清字数，弹幕狂刷催眠神区，连粉丝都无脸认栽，这波演技被章子怡按在地上摩擦。双引号，法庭戏本是全片高光，赵丽颖金丝眼镜配西装的造型刷屏热搜，章子怡还亲自下场夸帅气西林，宣传照收割2亿阅读量。结果正片一放，网友傻眼，知性才女变诗朗诵冠军，金属框眼镜压不住眼神空洞，激昂台词念出 PPT 感。影评人暴击，苏青棺材板要压不住了。双引号，陈可辛的妥协早有预兆。知情人爆料，赵丽颖开拍前根本撑不起文豪人设，导演连夜改剧本。西林从破案关键人物降级成口号工具人，原定他调查真相的重头戏，一剪梅塞给范伟雷佳音加戏成隐形男主，扛起悬疑主线。资本硬塞顶流的代价，陈导亲自认证，没有就是没有，改到你能演为止。双引号，对比章子怡的封神演技，赵丽颖更显狼狈。国际章演活杀服农妇，分尸时手指抖成筛子，法庭觉醒时眼神淬火，连指甲缝都是戏。雷佳音暴力警察青筋暴起，易烊千玺光头算命先颠覆形象，杨幂死前砸腹戏让全场窒息。全员狠人局里，赵丽颖的端着眼彻底露怯，连陈可辛都放弃调教。当年他逼张曼玉哭20遍才出神级镜头，如今对85花直接躺平。戏外比戏里更抓马，杨幂赵丽颖粉丝仙女2争夺战，杨幂演女求素颜上阵，枪决戏情绪爆发获赞演技飞跃。赵丽颖团队猛炒知识分子深度，结果法庭戏被删剩3分钟。网友辣评，一个台词烫嘴，一个演技烫嘴，男姐男妹别争了。双引号，片方疯狂删差评视频，却挡不住双扑接热搜图榜。赵丽颖的努力人设遭连环打脸，半年前向杨花通稿吹爆，为眼囚犯蹲监狱3个月，包大蒜逼真到狱警认错人。如今酱园弄暴露真相，沉浸式演戏是虚，遇复杂角色就崩盘。影迷痛心疾首，第20条炎亚女封神，开口反倒现原形。陈可辛的改剧本轮扯下娱乐圈最后遮羞布，当资本强塞流量明星，名导也只能妥协，戏份不够删，演技不行改。当年拍亲爱的能让赵薇素颜扮村妇，如今被85花逼到自降标准。网友神总结，烂片3件套， IP 加顶流加名导，陈可辛亲手验证第3条。酱园弄作为陈可辛执导，集结顶级演员阵容的重磅电影，自立项起便备受关注。当赵丽颖的名字出现在演员名单中时，许多人既惊喜又期待，因为这是她首次与陈可辛导演合作，也是她自幸福到万家风吹半夏后再度挑战高复杂度的人物角色。然而，就在影片宣传初期节奏渐入佳境之际，却突然传出赵丽颖戏份被删，陈可辛不满其表现的负面舆论。这一波未平一波又起的爆料，迅速在社交平台和粉圈内引发了广泛热议。首先必须承认，酱园弄的阵容之强，
确实给赵丽颖带来了不小压力。无论是与她搭戏的杨幂，还是在台词功底、舞台经验更为扎实的资深演员，都是风格迥异、演技成熟的存在。赵丽颖虽然在剧集领域已是当之无愧的收视保证，但在电影领域，尤其是在导演控制欲极强、表演风格强调内敛克制的陈可辛手下，她是否能够快速适应，并精准完成角色情感转折，这本身就是一道不小的挑战。据爆料，赵丽颖在片场一度因情绪控制不到位而与导演意见不合，最终导致部分戏份被调整或删除。当然，这些消息真实性如何尚未得到官方确认，但它足以暴露出一个现实问题：观众与行业对赵丽颖的期待已然拔高到一个极具压力的高度。在这个高度之上，她稍有动作，略有波动，就可能引来批评和质疑，这对任何一个演员来说都是双刃剑。从演技角度来看，赵丽颖其实早已在近几年的作品中完成了从甜剧小花到现实主义派女演员的蜕变。无论是《知否知否应是绿肥红瘦》中盛明兰的隐忍与智慧，还是《幸福到万家》中和幸福的坚韧与倔强，她都展现出了非同寻常的角色理解力和稳定的情绪输出力。但电影和电视剧毕竟是两个语境系统，酱园弄讲述的是民国年代的女性命运，与以往赵丽颖擅长的农村题材、商战题材相比，表演方式更讲究节奏控制、留白空间与眼神张力。在这个语境中，赵丽颖是否找到了自己的安全区，目前来看仍然是一个充满讨论的问题。然而，我们也必须意识到，演员成长从来不是一蹴而就的。任何一次与大师合作的机会，都是一种淬火和磨练的过程。即使真的出现了导演临时调整角色方向、压缩戏份等情况，也未必意味着赵丽颖演技不行或者被嫌弃，更可能是一种创作中常见的协调与权衡。在电影的工业逻辑下，最终成片所保留的内容往往并不能完全代表演员在片场的实际付出。更值得反思的是，网络舆论对女演员的不宽容性依旧存在。在同样的舆论语境下，如果换作男演员遭遇戏份减少的传闻，是否也会被如此标签化？赵丽颖所承受的是因她太红、太有代表性，以至于人们对她的每一个进阶步骤都抱有极高期待，而一旦她没有达到预期，哪怕只是一步之差，就容易被看作退步或掉队。这样的环境无疑对她造成了更大的压力，也对整个行业如何理性看待演员成长提出了新的命题。另一方面，也要看到赵丽颖始终没有回应这些流言蜚语，她选择了沉默，而不是辩解，这其实也是一种智慧。在娱乐圈，沉默有时候比反击更有力，因为作品终将说话。她用多年累积的口碑、稳定的作品质量、真实的人设和不断精进的演技赢得了观众，而不是靠话题和争议来维系热度。这种沉稳和克制，恰恰是在浮躁娱乐生态中极其稀缺的品质。对于粉丝而言，看到赵丽颖处于舆论漩涡中心，难免心疼与焦虑。但我们更应看到，她正是凭借不争不抢的姿态，走到了今天的高度。从一个草根出身、无背景、无资源的女孩，成长为顶级一线女演员，赵丽颖所走的每一步都来之不易。而如今她敢于挑战电影圈，迈入更高层级的艺术表达领域，本身就说明她对自己的专业有更远的追求。这种勇气值得尊重。未来赵丽颖是否会因为这次舆论事件对电影领域有所保留，我们不得而知。但可以肯定的是，她不会因此停下脚步。她始终是那个在酷暑下坚持拍戏，不计较角色大小，沉下心打磨角色的演员。从《陆贞传奇》到《知否》，从有匪到幸福到万家，她用一次次角色更新，向大家证明了她的多面性与潜力。正因如此，即使酱园弄这次的经历并不圆满，她也必将从中获得更多成长的力量。而对于大众与媒体来说，
我们也应当学习如何更成熟地看待演员在不同领域的探索与跌撞。不是每一次尝试都能十全十美，也不是每一位演员都能立刻跨越圈层鸿沟。但每一次尝试的背后，都是无数努力、心理建设与职业责任感的支撑。赵丽颖或许并不完美，但她有着持续学习的能力和不断进化的愿望。这样的演员是值得被温柔以待的。在这个瞬息万变、流量至上的时代，我们更应该珍惜那些依然把作品放在首位的人。赵丽颖的沉默与坚持，是对演员这一职业的最大尊重。她的每一次突破都不是为了取悦观众，而是源于自我对演技的追求和自我身份的确认。而这样的信念，才是真正能够打动人心、跨越时间检验的力量。亲爱的观众，如果你也曾在某部作品中被赵丽颖打动过，那么请你也在这个风口浪尖的时刻给她一份理解和等待。我们期待看到一个不被流言击垮的赵丽颖，继续用角色与作品告诉我们，成长从不是一帆风顺，但每一次沉淀都让她更加值得被看见。也愿我们所有人都能以更宽容的眼光看待那些愿意不断突破自我的演员，他们的每一滴汗水，每一个挣扎的瞬间，都是中国影视最真实的力量。王一博纪录片探个究竟热播，真实冒险精神让人破防。从街舞少年到职业赛车手，再到荧幕实力派，王一博用跨界探索诠释人生。就这几天，我想把日子过得嗨点。Discovery 纪录片中，他素颜攀岩吐得稀里哗啦，却拿下中国首张 5.10A 级攀登证书。正如愿爱的旋律里藏着雨林虫鸣与山顶喘息，每个极限挑战都成了他音乐与演技的养分。当追风者在泰州电视台第95次回锅的时候，大家还在唠叨王一博咋没新剧出来，殊不知人家早就开了条新路子。小王从小就喜欢到处跑，嘴里叨叨着我要看个够。双引号。当周围的小伙伴还在嘿嘿嘿看动画时，他早就被电视上那些跳得飞起的街舞大神给迷住了，主动求着爸妈给他报个爵士舞班。这颗因为跳舞而冒火的小种子，后来竟成了他打开偶像大门的神奇钥匙。作为团队的主力舞者，他把小时候学的舞蹈技巧全部搬到了 Fire 这台上，真是把观众乐得哈哈大笑。当时的他虽然凭着人气横空出世，但早就显露出不一般的风格。其他人忙着刷存在感，他却在小黑屋里默默琢磨舞技。这家伙非得靠作品来证明自己，结果越搞越牛，成了行业里的小霸王。这家伙在一个地方赚着钱，居然不知足，又开始到处乱撒钱了。2019年，王一博屁颠屁颠的加入了万里达雅马哈车队，摇身一变成了职业飞车党。为了提高自己的跑车水平，他拼了老命，天天泡在训练场里。第一次参加亚洲公路摩托车赛，就拿下 D 组的新手冠军和混合组的亚军，真是闪亮登场呀！他也开始在电影圈子里胡折腾了。早些年，他在跳街舞时拼命练习控制身体，结果面对摄像头的时候，让我觉得他简直是个会说话的手脚。这小子在轮滑上练出来的空间感，居然让他在风起洛阳的高难度打斗场面里，快速找到镜头和动作的完美搭档。他在赛车场上那股紧张劲儿，简直是打造复杂角色的秘密武器。作为一个职业赛车的老司机，他对在飞车时心态的稳的窍门简直了如指掌。这种本事就这样照搬到了《冰与火》里陈宇当卧底的桥段。当角色在毒贩老巢里憋屈的要命时，他居然用瞳孔抖动的频率和喉结咕噜咕噜的节奏，活生生把忍耐演绎成了一种可以看得见的身体反应。一到追风者，他那探索的劲儿简直吓死人。为了让自己更像30年代的书生，他翻了好多资料，琢磨文人那会儿握笔的姿势，特意创作了一种为若来那种直透像里沟的书卷气样子。这股热爱不知咋的变成了专业的固执，在电影圈里更是耀眼的像个闪闪发光的葱。在《无名》这部电影里，
他把学轮滑时培养的身体平衡巧妙应用到地下工作者的走路姿势上，用那种微微颤抖的步伐传达出潜伏者的紧张情绪。在长空之王里，他把开赛车那会儿的轻飘飘体验直接搬到试飞员在失速时的身体感受上了。维和防暴队这部剧里3个多月的战术训练，让他手握枪的时候都能跟中国维和军队的标准动作完美同步，简直是打仗的啤酒肚都省了。当其他演员还在小心翼翼地挑选稳妥角色时，他早就带着从街舞和赛车那边抢来的奇妙经历，毫不犹豫地在每个影视角色里来了个大变样。之前在轮滑上练出来的稳重，最后成了摄像机前把握角色的金扯子。那些在赛道上悟出的极限超越秘籍，成了分析角色心态的打开方式，让每个看起来像在蹦迪的跨界决定，都能在探索就是扎根的道理下稳稳当当。大家还在盯着他的新剧时，王一博早就开始在更大的舞台上折腾了。2024年，王一博一下子把大家吓了一跳，他跟 Discovery 联手搞了个纪录片系列探个究竟。他在接受采访的时候放了个大招：人生就这几天，我想把日子过得嗨点。双引号，在雪山上爬啊爬，雨林里溜达到不行，他就素颜出镜，抗着高反吐的稀里哗啦，把偶像都的完美的老规矩给打碎了。这小子刚学爬山，就在倾盆大雨里顶着风雨搞定了 5.10A 级的第一次攀登，还顺手捞到了中国第1张手攀红点证书，真是不简单啊！穿越美洲第2季请来了徒手攀岩的导演，直接在优胜美地的球场岩上来一场让人瞠目结舌的挑战。当他在镜头前喊出顶峰时刻疼痛全跑了时，观众见到的变成了一个用身体探险的大侠，不再是那颗光芒四射的星星啦。这趟03冒险之旅让王一博的音乐多了一层厚厚的底色，像是一道丰盛的农家菜。这首歌不仅拿下了2024年中国音乐家协会的优秀奖，还被新华社、人民日报等官方媒体多次用来当风景和人文纪录片的背景音乐，真是个大明星啊！2025年央视春晚，瞿同萧敬腾搭档唱《我可以》。一旦那飞越高山大海的歌声和急速的说唱在舞台上炸开了花，谁都能听出来，那节奏里藏着像赛车换挡似的爽快。就像他在 GTSC 珠海站拿冠军那会儿的弯道超车，每次切换风格都简直是赛道上画完美轨迹一样精准。这段音乐里提到的超越自我感受，正是他作为职业车手在雨中拼搏时锻炼出的韧劲，也是个攀岩小白在大雨滂沱中硬是搞定了 5.10A 首次尝试的那股子坚持。当相机捕捉到他在西藏攀冰时手指冻得通红，他偏偏把对热爱意味着舒适的感触谱成旋律，结果这首歌成了中学操场上奋斗的号角。2025年6月，亚洲流行音乐大奖的微博上热闹非凡，公布了一期的周榜前10名，他的歌《愿爱》赫然在列。《愿爱》用一大片无边无际的音乐收拾起在雨林里探险时听到的虫子叫声，副歌里的气息处理简直像他在 Discovery 节目里说痛苦到了山顶就没了时那种喘息的节奏。从那些爱唱歌的偶像到拼命创作的音乐人，他的每一曲都在告诉我们，那些在赛道上、山野里受过的折腾，最后都变成了音乐里的闪亮亮。粉丝们称他为干啥都行的楷模。从电影到乡下，从剧场到跑道，他每次跨界都像是种地一样，专心致志把自己的热情琢磨成了真材实料的高手。他之成功，可不是碰运气，而是因为对每件事都热乎乎的喜欢，专心致志，再加上那种永远不肯歇脚的探索劲儿。在流量与滤镜充斥的娱乐圈，越来越多的艺人被迫活在完美人设中，远离真实与个性。而就在这样的环境下，王一博却选择了一条少有人走的路，他卸下偶像光环，投身于极具挑战性的纪录片探个究竟，从幕后到镜头前，展现出他作为青年探索者的另一面。这部纪录片在热播之际，激起的不仅是网友的讨论，
更是一种对真实与勇气的再发现，让无数人感受到，原来这才是真正的王一博。双引号，在探个究竟中，我们见到的是一个完全不同于综艺或影视剧中的王一博。他没有过多的说台词，也没有刻意去表现自己，而是在最自然的状态下，投入到一次又一次的真实挑战之中。从荒野求生、户外溯源、极地寒冷环境探索，到深入偏远村落与基层科学家的交流，每一个片段都折射出一种纯粹的探索精神。这种精神不是作秀，也不是摆拍，而是真正的走出去、沉下去，用身体力行去触摸这个世界更深层的机理。最让人动容的，正是这种放下光环的真实。在节目中，我们看到王一博在野外搭帐篷失败，在丛林中被虫咬的难受，在寒冷天气中冻得手脚麻木，也看到他在面对陌生领域时的困惑、犹豫与不确定。所有这一切，没有剪辑去修饰，没有滤镜去美化，取而代之的是一个青年对未知世界的尊重与敬畏，是一个公众人物愿意褪下包裹，坦然面对困难与自身短板的勇气。也正因为这种破防式的真实，让观众一次次泪目。在以往的印象中，王一博是那个沉默寡言、一言不发就能气场全开的酷哥，是那个摩托英姿飒爽、舞台上光芒万丈的全能艺人，是那个从男团走出、一路进军电影圈的青年演员。而在探个究竟里，他成了一个愿意走进泥泞、接触真相、用双脚丈量土地的探索者。这份不矫饰的赤诚，才是打动人心最直接的方式。节目的拍摄过程显然并不轻松，从播出的画面和工作人员采访可知，王一博并非只是在镜头前露一露脸，而是真正参与了全流程。他坚持不使用替身，不拒绝艰苦任务，不为自己的艺人身份设立特权。在一次高原地带的拍摄中，由于气候突变，缺氧严重，很多人出现了头晕恶心症状，连摄影团队都不得不停工调整，而他却依旧坚持完成实地采访，确保拍摄资料不遗漏。这种职业精神已经不只是对工作的尊重，更是对纪录片本身意义的认同。更值得一提的是，探个究竟不仅仅是一档冒险类节目，它更是一场以科学精神为底色的全民启蒙。在节目中，王一博以问题提出者身份，跟随科学家与生态工作者，从环境保护到地质演变，从气候变化到生物多样性，用一个又一个实地探索的经历，让观众真正接触到了我们赖以生存的大自然，以及人类与自然的复杂关系。可以说，这不仅拓宽了王一博个人的表达领域，也让更多年轻人通过偶像的引导，关注到了平时不被注意的冷门领域。这也正是王一博可贵之处，他并没有局限在舒适区，也没有安于流量身份，而是在不断尝试更多有深度、有价值的表达方式。他知道，作为公众人物，话语权来之不易，而他选择用这份影响力去推动大众对科学、对环境、对真实世界的理解。这种选择比任何流量都更珍贵。从另一个角度看，探个究竟也给王一博的粉丝群体带来新的能量和成长。一直以来，粉圈文化饱受争议，内卷、互撕、控评等现象层出不穷，而王一博的探索者身份却让粉丝开始转变视角，不再局限于饭拍、舞台、红毯、代言这些娱乐属性，而是参与到纪录片传播、科学知识科普、公益行动跟进之中。我们看到许多粉丝在看完节目后发起环保倡议，组织线下观影活动，与公益组织联动捐款，支持节目中出现的环保基地。这种从饭圈走向共建的转化，或许才是偶像带动社会正能量的真正体现。从影视、音乐、赛车到纪录片，王一博一步步在打破外界对流量艺人的固有认知。如今的他，早已不再是被标签定义的年轻人，而是一个拥有清晰自我认知、愿意承担社会责任、具备独立思考能力的成熟个体。他的每一次尝试，
都是对职业生涯的一次探索。他的每一次沉淀，都是对自身价值的一次叩问。纪录片是一面镜子，也是一种对自我与世界的诚实书写。探个究竟之所以能够打动人心，正是因为它不仅展现了自然的震撼、科学的神秘，也展现了一个青年人愿意去了解、去亲近、去承担的那份真实。这部作品或许不如商业电影那样流量炸裂，不如综艺那样轻松爆笑，但它所传递的内容却会在心中留下更深刻、更持久的印记。对于每一个被探个究竟触动的观众来说，这是一场精神上的远行。它提醒我们，在这个高度信息化、碎片化的时代，保持一份对未知的敬畏，一份对真实的渴望，一份不怕困难的探索勇气，是多么可贵。而王一博所代表的，不仅仅是一个艺人的成长轨迹，更是新时代青年在价值选择上的典范。你可以很安静，也可以很坚定。你可以不说话，但要有行动。你可以不取悦别人，但要始终对得起自己的初心。正如纪录片中他说的一句话：我不是专家，但我想尽可能去了解。这或许才是所有探索者最真实的状态。而我们每一个人，其实也都可以成为探个究竟的一员，不一定要翻山越岭，不一定要经历极端环境，只要你对这个世界保持好奇，对未知怀抱敬意，哪怕只是一点点理解与思考，也是在参与改变。所以，在探个究竟热播之际，我们不妨放下手中的短视频，关闭一会儿娱乐 APP， 让自己静下心来，去看看这个纪录片，去看看这个不一样的王一博，也看看这个你可能未曾真正理解过的世界。也许你会发现，原来探索的意义，从来不只是脚步的远近，而是眼界的深度与心灵的触动。未来还很长，探个究竟只是王一博探索之路的起点。他已经走出了第一步，而我们也愿意继续与他一起走下去。无论是影视、纪录片，还是未知的下一个领域，我们相信，那个不断拓宽人生边界，不断用行动定义自我的王一博，终将走得更远，带来更多可能性。这一次，他以探索者的身份站在镜头前，下一次又会以怎样的方式给我们惊喜？我们拭目以待。感谢您观看视频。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请不要忘记点赞、评论和订阅。祝您生活愉快，充满活力。再见。